这个果子真的是现在我家回购最多的一款了，它真的很好吃，就连我儿子、我老公不爱吃水果的都特别爱，看，特别饱满。纯甜口姐们，特别甜。它有一种就是很独特的热带水果的那个香味儿。这个籽吃起来特别解压，皮特别好看。哇，看特别好，每个果子都特别饱满，很甜。汁水特别足，你一咬它就在嘴里爆汁的感觉。以前这个果子卖的特别贵，现在的价格真的是非常合适了。每一个都很新鲜。这个果子它的外皮就是你越放黄它就越甜，没吃过的姐们真的建议你们尝一尝。